小面包车带娃川西川藏避暑游。我们现在在陕西最凉快的县城太白县。9点半了，我们俩醒了。昨天就睡在大路边，把这个围巾拉了。瞧一下昨天的住宿环境，外面的风看着好大呀。这边大早上就在施工了，大概是7点左右吧，我就听见外面有挖掘机轰隆隆隆的声音，实在是太困了，我就又睡了一会儿，一觉就到了9点。这个地方晚上比较亮，是随机早的位置。窗户一开，瞬间凉快了180度，太凉快了。早上吃啥呀，儿子？这里是太白县的中心区吧，晚上特别的热闹，人特别的多，所以我们就把车停在人多的地方了，这样感觉相对的安全一点。太白县很小，他们这边的车位特别的多，你在县城里面就随便找个地儿，基本上都可以停车。当然他们画的都是车位，但是他这边却没有好的营地，像卫生间有水，还有大停车场的这个区域我还没有找到。昨天我们就停在体育场的前面，这个地方它离中石油很近，有卫生间有水有凉荫。我们在这个树下，它的大概温度也就10几度吧，很凉快很凉爽，也很漂亮。但是离油站太近的话，它就不能开火，所以咱们就先上个卫生间，等一会儿再找个地方开火给娃子整点饭吃吧。如果确实没有合适的地方住的话，咱们可以在这边露营个1天2天的，但是要进里面吃饭啊，就不要自己开火了。2个水袋，一个是10升的，一个5升的。咱们车里面12升的水桶，一共是20多升的水。这个地方风很大，是一个废弃的房车营地，但是它没有水。就这里吧，我看这有个小树荫，一会儿能给小狗子绑个吊床。小狗子的早餐：红薯、红萝卜、玉米，还有肉，还有青菜，一会儿生菜，再拌点芝麻酱。慢慢吃啊。粉粉的。好，今天中午就有啥吃啥了。来一把干香菇，先给它泡一下。中午吃个大骨头米线吧，香菇米线。来点水。关于我们买的5块钱、6块钱1斤的樱桃咋存放，买的确实多了，就每天努力的先洗里洗2盘子，先存到肚子里面，也就这几天，努力咱们就吃完了。这已经报销了好几斤了。你今天吃10个啊？狗子昨天吃樱桃吃的太多了，它就有点消化不良。晚上的温度得10度以下。平时樱桃就放在这个凳子的下面，总共还有这么多了。太白县天气比较凉快，我们也不咋开车走动，所以这樱桃就不咋坏。这是咱们的水袋，在这晒着水，等一会儿给狗子稍微洗一下澡。这样好不好？小麦，小麦，这不是小麦，儿子。这风老大了，其实车里面都可凉快，但是吊床它能晃，咱们感受一下啊。要不你车窗不在这边？行。哎呀，风老大。呀，是啊，儿子。哎呀，哎呀呀，不错。妈妈，再2天、3天、行5天啊。好，这是一个以前人家废弃的房车营地，现在也没啥人了。那边是一个钢材销售部，一个钢材厂，那边是加油站，这边是国道。国道边也是车来车往的。哎，晃着晃着忽然晃下去了，很担心的，还好没事儿，是吧？注意注意，带孩子一定不要到太危险的地方去。咱们的太阳能板在晒着电，1天这个电就够咱们日常所用了。当然做饭不够，就平时充个电啊，各种充电啊啥的，用个冰箱啊够了。咱们出来记得把垃圾带走。哎，出门的话还是不要乱丢垃圾了，那垃圾场也不远，这也不知道谁丢的垃圾，咱们也一并给它扔了吧。奇瑞，小狗子在学习。澳大利亚，中国又是咱们的国家。对啦。这个是咱们3月份在广东买的米粉，3月份的时候还在广东过暖冬，现在5月了，已经避暑了，时间过得太快了。干豆皮，整点豆皮给它泡一下，这应该够我们吃了。今天做一个猪肘米线，昨天咱们炖的那个猪肘大骨，
还有不少。咱们泡好的香菇，啊，黑黑的。妈妈，我能吃吗？可以，在家里面的话，就是自己想吃啥就吃啥，但是在外面的话，咱们是有啥吃啥。今天又懒得动，没有去买菜。豆皮切成愣。这大葱买的多。天凉快的话，其实自己做的饭还是很舒适的，想吃啥做啥。出去带孩子都不知道吃啥饭。我闻到了香味。啊，妈妈给那肉再热一下啊！现在咱们准备好的配菜，这个是正在泡着的米粉、香肠、辣椒、干香菇，这个是干手工豆皮，都已经泡过了。这俩蒜、葱，还有西红柿，还有小青菜，正在加热的肘子。再来点葱，葱蒜爆香，放西红柿，炒点西红柿汁出来。再把咱们的香菇炒一下，用这种不粘锅，它就没有大铁锅炒着过瘾。那大铁锅呲啦呲啦的，给人感觉就特别爽。现在我就在车的这个阴影处，咱们得想办法整个啥遮阳的东西。用这个炖肉的肉汤直接加进去。呦！胡椒来一点，麻花椒来一勺，放入咱们的米线1把、2把。手工豆皮，还有咱们的肘子骨，大肘子放进去，再焖煮个2分钟，最后再放入咱们的青菜，撒一下均，香喷喷的猪肘米线出锅啦。今天中午来一份肘子米线。还有，妈妈，这个是狗啊，太惨了，太惨了啊！你不能吃了，掉地上了啊！啊！给拽了拽，还剩这么一疙瘩，给吃吧啊！这个是你的米饭啊，这个是你的勺子，可以吃吧。但是我要站着啊，不要让掉啊！这个是我妈妈给我炸的辣椒，里面是花生、芝麻，还有那个整个的辣椒，我妈用手工给它捣碎的，吃着老好吃了。猪肘米线，我就吃饱了。那你去玩吧。米饭了。好，再来点蒜，慢点吃，儿子。来一口米线。我妈妈炸的那个辣椒还是有点辣。昨天我听他们当地的人说，他们这边的猪是那种土猪，具体是不是咱就不知道。但是它这个肉确实炖的时间很长，才炖的有点红烂。昨天买的猪蹄，我们上一顿吃了个肉夹馍，剩下的这个大骨头，咱们就做成了米线，刚好用它这个肉汤子，连米线熬这个汤子都不用熬了。真棒！妈妈，我会玩料这个。啊，这辣椒有点多了。我妈整的这个辣椒是朝天椒，但是整的花生还有芝麻比较多一点，加到上面，稍微一加又有点太辣了。那里面有筋，炖的烘烂的猪肘。再整上一口蒜，这顿饭绝了，很成功。青菜，其实平时也不饿，但是一到吃饭的点儿，就觉得好像能吞一只猪一样，我觉得好饿好饿。这么大个骨头。啥？你的心有点亮啊？可以吧？吃吧。可以。咱们我不喜欢吃吗？给吃吧，这剩下的可以吃了。我们上午又吃了樱桃、西瓜，他现在有点困了，
就开始唧唧拧拧，那小屁孩儿，平时还挺好的，但是一到困了、累了、生病了，我的天呐，唧唧拧的，叫人带的可烦心了。这要是在家的话，好歹也得把那个骨髓给敲一下。我来点蒜。我就是有点想玩玩水。我们的快递差不多已经到了。刚才打电话上去取了，那个劲儿有点大，我觉得应该是我们的地毯到了吧。咱们奢侈了一次，整了一块地毯。这一块得好好发挥一下，这上面有这个筋，最喜欢吃这个筋啊，嚼起来口感特别好。嘎吱嘎吱的。这次放的香菇有点多了，这碗里面剩的好多的香菇，好像那个豆皮也放多了。每次做饭的时候总是感觉没有拿多少材料，但是一做出来总是一大锅，是不是儿子？你不打手，然后我熬不来。这炸不住。慢点，不让肉掉。等一会儿吃完饭我们就去取快递了，取完快递咱们就又出发了。太白线很好，但是它确实没有露营地，咱们去整一个有露营地的地方去。麻辣香爆的肘子米线，哎呀，吃得好饱呀！拜拜吧，小宝。拜拜，祝你们幸福，拜拜。拜拜，祝你们拜拜啦。